环球网军事12月2日报道，土耳其阿纳多卢通讯社12月1日报道称，美国国防部向国会提交的报告，如果安卡拉不放弃从俄罗斯购买 S-400 防空导弹系统，那么土耳其可能面临被排除出美国领导的 F-35 战斗机生产项目。消息显示，这份国防部报告是11月初被提交至国会的。根据2019财政年度国防授权法，国防部就土美关系问题作出报告之前，暂停向土耳其出售 F-35 战机。该社援引国防部报告指出，如果土耳其不放弃购买 S-400 系统，将重新考虑其作为八个伙伴国之一继续参与 F-35 战机生产项目的问题。土耳其有意购买至少100架 F-35 闪电二战斗机，采购的是在美国领导的 F-35 多国研制项目下进行的。安卡拉于2002年加入该项目。俄罗斯国家技术集团公司总经理切梅佐夫表示，俄方将向土耳其供应四个营的 S-400 防空导弹系统，合同总金额25亿美元。俄副总理鲍里索夫称，根据合同，主要供货完成后，土方还拥有期权。土耳其国防部长阿卡尔此前表示，供货将于2019年10月开始。土耳其还就采购 S-400 与俄罗斯签署了贷款协议，安卡拉将用俄方货款支付部分货款。美国国会此前表示，因安卡拉计划购买俄罗斯 S-400 防空导弹系统，打算暂停向土耳其供应 F-35 战斗机 AD-SAVAD-PROS 700531。